说话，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滋啦滋啦的响？如果你去修理厂啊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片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首先啊，把这个雨刮片给它拆下来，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。来，你看啊，我们抬起雨刮臂，这里有一个黑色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取下来。此时啊，重点来了，我们慢慢的把雨刮臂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你会发现啊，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这一侧呢贴合的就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呢，你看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的原因。其实处理啊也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要拿一个螺丝刀子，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。就可以啦。现在啊，雨刮片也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试一试，看看它还响不响。老铁们，如果待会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现在咱们就试试它还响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异响一下就消失了？特别简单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